在最近 ，Joe Biden 除了宣布结束20年的阿富汗战争，宣布美国大兵要回家，美国要顾好自己的经济，其中科技最重要的就是半导体。美国为什么要自制晶片？他有一个理由，他说我们现在大多数的晶片在全世界主要的产业链都是太靠近中国的东亚地区国家。什么叫靠近中国的东亚地区国家？一个叫韩国，一个叫台湾。我们现场多了一位来宾，杨宇超先生，他就是集结，他是韩国华侨的后代，然后又在台湾长大，然后你又后来直奔了美国，所以你现在是这三角地带里头的三角洲的主要人物啊。那 Joe Biden 呢，他一刚开始的时候就拿出一个很小的 chips， 这个里面拿出来是很大的，大的比我的脸还要大的一个 chips， 对不对？8寸，八寸的晶圆哈。那你说它越拿越大，是不是？对，下个月12寸了。下次就拿12寸了，12寸会更大吧？对啊，更大，8寸、12寸。他上次拿的那个那么小的晶片是几寸的？那就没有寸，那是做出来的晶片。那是做出来的产品做出来的。OK， 好。那他呢，还是召开了一个半导体的巨头会议。那我们刚刚看到的股价 ，Intel 不管它 ，Intel 因为前一阵子涨太多，其次本来就很多人都怀疑 Intel。讲难听一点，他只是在争取政府的补助，未必做得出来真正美国想要的国防使用的最高端的晶圆代工，不容易哈。那所以最近他进行了很大修正，但是台积电在美国的 ADR 一直跌，一直跌，一直跌，就是跟很多人已经看出美国的政策，政府的政策是要扶植自己的半导体是有关系的。美国为什么要把三星跟台积电都当成他想象中不可靠的伙伴？我们来看美国的关于半导体自制晶片的相关报道。90年代，美国曾是半导体霸主，全球40%晶片来自美国本土制造。30个年头过去，美国市占率只剩下12%。拜登有一个梦，看美国半导体制造能重返领头羊地位，且要建立一条自给自足、无国安疑虑的国内生产线。于是上任后，他下令审查国内晶片短缺原因，发现不光是被疫情打乱，更是过度依赖亚洲供货使然。然后再推出二战以来美国最大规模基础建设，誓言补贴国内晶片厂500亿美金。接着是一场半导体执行长峰会在白宫登场。Chips like the one I have here, these chips, these wafers, are batteries, broadband, it's all infrastructure. This is infrastructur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s aggressive plans to reorient and dominate the semiconductor supply chain. China and the rest of the world is not waiting, and there's no reason why Americans should wait. And building out America's supply chain so we never again.At the mercy of another country or any other nation with the critical needs. That's what we mean by investing in infrastructure. We led the world in the middle of the 20th century. We led the world toward the end of the century. We're going to lead the world again. We're going to lead it again in the 21st century.短短发言5分钟，唯一点名国家就是中国。召开峰会的拜登被大陆媒体批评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一场会议看似要解决全球晶片荒，实则想压制中国半导体产业，加快自身的制造能力。毕竟白宫改朝换代后，美中对抗格局不变，科技围堵继续，主战场确定落在拜登一再称为现代基础建设一环的半导体上。这一场视讯峰会包括英特尔在内共19位半导体业高层受邀，大陆企业被摒除在外。与会的台积电董事长刘德英和三星晶圆代工主管崔世英成了显眼的亚洲脸孔，而两家企业正是全球晶圆代工冠军，合计掌控70%市占。美国财经频道 CNBC 分析，拜登是想联合外国及美国半导体商扩大在美产能，以对地缘政治高敏感区及大陆位处的东亚减少供应依赖。韩国媒体认为，在拜登这场抗中半导体大战中，三星较台积电显得骑虎难下。在美媒炒作天津飞腾为解放军提供超算芯片研发高超声速导弹后，美国上周将天津飞腾等7家中国大陆超算实体列入出口管制清单。
4月12日，岛内媒体报道称，台积电已停止承接天星飞腾相关订单。上周，白宫以协助解放军制造超级电脑为由，宣布制裁7家大陆企业，列入限制与美企出口往来的黑名单。没多久，便传出台积电不再接受上榜7家陆企之一天星飞腾的代工订单。对此，台积电郑重否认。韩国中央日报直言，台积电对比三星，确实更有大可断开往来大陆的背景。三星晶片大陆销售占比极高，反观台积电主要客户苹果、高通、超微，通通是美国人。宣布落脚亚利桑那开设新厂，投资美国自然毫无压力。只是美国试图减少外来晶片依赖，树立纯美国制造的本土品牌，专家不讳言。长路漫漫，且谈何容易。It's going to be challenging and long journey because even for a lot of the U.S. semiconductor companies, their destiny are still in this TSMC and UMC, the Taiwanese chip makers, their hand. Because if you look at the key players, Apple, Google, Amazon, Qualcomm, NVIDIA, AMD, all these U.S. semiconductor companies or technology companies, most of their chips.If not 100%, it could be about 90% are manufactured by TSMC or Taiwanese chip makers.So it's going to be a challenging and long journey for them to diversify away. 里昂证券统计，美国科技业依赖台湾制造晶片占比高达90%，且重点在于美国科技厂高度依赖的台积电，早在高端晶片制造上建立起世界各国难以匹敌的制程能力。And we have to build a more diverse supply chain, leading capacity, trailing capacity, solve the auto industry shortages as rapidly as possible, but build long.美国晶片大厂英特尔虽已主动举手，表示将协助拜登政府解决当前美国汽车业极度欠缺晶片荒的燃眉之急，但执行长格辛格接受 CNBC 访问时不讳言，政府呼吁外厂来美投资固然重要，但美国更应该掌控的绝对是半导体制程上完整的智慧财产权。如此一来，美国才有办法重拾往日雄风，在晶片自制率上达到30%。TSMC and Samsung are companies based in Asia that do have significant domestic chip fab presence here in the U.S. Is there a particular benefit that the administration should look at to having not only domestic chip manufacturing, domestic fabs, but fabs that are run by U.S. companies in particular? We believe so. Very much the case that we want to have the R&D, the research, the ownership of the technology, not just the manufacturing by American companies on American soil. It isn't just manufacturing, it's control and influence on the total technologies that go behind it. 路透社引述美国半导体业者说法，直指美国虽以IC 设计建厂，最大难题在于半导体供应链从上游到下游关卡重重，高度复杂，想一条龙全包，人力绝对是一大考量，否则也不会有亚洲晶圆代工的兴起。且纯本土制造的成本也极度昂贵。美国半导体行业协会 SIA 报告指出，美国想打造自给自足的半导体供应链，要花上3500至4200亿美金才可能完成。拜登的美国晶片梦是单靠钱无法解决一个高度复杂的技术问题。我们现场的是杨英超加入我们的节目里头。杨英超过去呢一直被认为是亚洲硬体第一分析师，当然他现在退休了，改成投资公司的董事长，人们称他叫杨董事长，我还真不习惯。 Kirk 你好。你好，我先想请问你，你自己也学过电机系，后来又进入了 MBA， 然后进了那么长时间的硬体分析师，你怎么看待 Joe Biden 的这个决策？是，我先写那个台积电到美国设厂这件事情，我想了好几个月，越想越觉得怪怪的，因为从商业或从科技的角度来讲的话是不太合理的。通常科技公司到当地设厂，它是希望能服务当地的客户。打比方来讲，若鸿海去美国设厂，它做手机做 PC 可以直接卖给当地客户，那零件去就不太合理。尤其台积电做那么前面的晶圆代工，
他晶圆做完之后，谁去做封装测试呢？如果做完之后还要运回台湾做封装测试，再运回大陆做组装，再运回美国，不是很奇怪啊？运来运去，所以我就想就是说，台积电去美国至少从商业科技是不太合理的，所以我觉得不是从科技跟商业，而是要从军事跟政治角度来看。那这位大家就专家，我就不是专家了。所以我觉得台积电到美国市场是有点怪怪的，可能不是自己想去的，可能有点是美国政府被逼去的感觉，因为真的是不太合理。那回到刚才拜登那个会议就更好玩了，因为很明显拜登是想回美国制造，有点像之前川普的政策，美国制造，就川普是比较中低阶的，这是比较高阶的。所以在这个会议上，十几家公司，其实刚才那个 Intel 的 CEO Pat Gelsinger 他这个谈话我听了好多遍了，因为很明显的 Pat Gelsinger 他就希望说回美国制造，是他在会议中他提出来说，之前美国做37%的晶片，现在变12%，他自己都讲可能会10%以下。所以他希望美国晶片越做越多。当然，最近美国的纾困案$2兆有500亿啦，$50 billion是给半导体的。他当然希望分一杯羹。而且 Intel 也公布了，他会花$20 billion$200亿在美国盖两个晶圆厂，就我家正对面，在那边房地产涨了一塌糊涂。他就住在 Arizona， 他爽呆了的。我家正对面就 Intel 的新的晶圆厂，所以很明显的话，就是不管是拜登或者 Pat Gelsinger， 他们为了自己的利益，想把美国制造晶圆做越来越多。第一步是把台积电请到美国，第二步想发展自己的晶圆工厂，他们就趁这个机会刚好去吓拜登，说美国晶圆不够。是。那我们刚刚看到这场会议里头，它有几个关键字，我帮大家抓出来。第一个叫国安疑虑，所以他讲的对，这不是商业，不是科技。第二个，当然有一个大环境叫做晶片短缺，这是一个大环境。好，然后呢，接着就是说，我们不能够靠其他国家的施舍。他指的其他国家是谁？不是中国，是台湾跟韩国，就说这两个国家，台湾的台积电跟联电占了全世界70%-90%左右，再加上 Samsung 的话，他说我们自己本身不可以靠其他国家的施舍。然后拜登讲了一句谎言，他说中国现在 dominate 半导体的供应链，中国什么时候 dominate？ 中国是自己半导体根本搞不起来。然后最后一句话就 lead 美国要再次领导 again， 好，就是回到1980之前，美国是领导全世界的半导体。那这是里头一个很大的差别，因为在奥巴马时代的时候，他希望把美国的一些制造业拉回来，所以他当时是找了那个时候贾伯斯来开会，他说你可不可以把手机的生产链拉回来。 Steve Jobs 告诉他不可能，所以当时他要的是 Foxconn。 现在到后来拜登现在搞到 semiconductor 去，然后呢，这个 semiconductor 里头呢，很重要的是刚才格辛格讲的话，就是 Intel 现在的新的 CEO， 对，他讲了一句话，他说我们必须自己完全拥有我们的智慧财产权，我们要投资很多钱研发，我们要自己掌控我们的智慧财产权。他指的不是只有中国，还包括对台湾跟对韩国。您怎么样看待这个问题？因为这不完全是科技问题，很多人认为说 Intel 这些公司根本不是台积电对手，他晶圆代工根本做不出来。你的看法？我同意啊，就是这2-3年是根本不可能赶上台积电 Intel 是落后一两个时代，所以我觉得他有点像画大饼，先把钱拿来再讲，然后再去炒股价，因为成不成功没有人知道。2-3年后，当然 Pat Gelsinger 他是科技出身，他创造486设计，我觉得他机会是很大，只是这2-3年后才会知道，现在还看不出来。有些人说可能4-5年，然后他现在61岁，65岁的时候他已经退休了。所以按照美国很多 CEO 的道德不是很道德，所以他不管Intel 会不会成功，他现在所做的这一段论述是不是合理，他反正自己口袋里头从美国政府拿到的补助，他已经得到很多的 bonus。 哎，校长，这是你很熟悉的 MBA。 这个 MBA 通常会跟公司说你不要叫政府的补助，因为政府的补助后面就跟着一大堆的限制，你反而不见得划得来。不过我看这整个事件呢，就是说美国半导体需要有自己的能制造的能力，那看起来因为 Intel 输掉了，如果 Intel 没有输掉的话，美国政府还不会做这个事情。因为它7纳米输掉做不出来，输给了台积电，台积电已经跑到3纳米去了，所以 Intel 输掉了，所以他才急了，
急了找美国政府帮忙，那美国政府好，那我们就请台积电来设厂。我觉得后面的下一步的不能说阴谋，应该是阳谋吧，很清楚，就是说台积电请你把你的技术移转给英特尔，因为厂就在旁边，很简单，你的人到我那边上班就好了。那如果这个移转过去的话，美国就自有的技术，所以第一步请你来设厂，要多少钱，要多少地，没有问题。下一步就是要拥有自己的 IP， 这个时候就会要求台积电把做技术转移。那台积电厂都在人家那个地方了，你能说不吗？我们的政府会说不，因为台积电很大部分的股份还是政府所拥有，所以台积电到时候也很难说不啊。我们连莱猪都不能说不了，怎么可能说不呢？是，所以叫美国又有了生产技术，又有了生产设备，美国的半导体就完成自主了。这个关键是在说英特尔的自己的技术能不能够突破。事实上，我学生跟我说了哈，事实上英特尔的技术是比台积电它跳得太快了，所以呢，它就中间碰到很多的瓶颈。那会了会不会解决？我们不晓得。如果他的瓶颈解决的话，他可能就不需要台积电的技术了，到那个时候他就没事。不过台积电的厂也是在美国了，这个这样子的话，美国也有足够的晶片的供应，所以关键还是在 Intel 本身的技术能不能够赢过台积电。嗯，那这个时候美国政府当然会说，那我会给你钱，我给你做法，我给你一些帮法，研发，研发，然后去做这个晶片。那下面就问题出来，那汽车业说我也要晶片，可他们要的不是3纳米、5纳米的，他们是要什么28纳米、56纳米那个晶片，那就很奇怪啦。那把这些汽车厂拿找来干什么呢？所以他们下一步可能就是说，因为美国也做过这个事情，就是把半导体厂合起来做一个研发。当年他们在那个早期的时候啊，大概你还念书的时候，日本做了 VOS， 来做大型的晶体电路，做成功，打败美国了，美国政府他的 IBM 了，打败他的 IBM， 打败 Intel IBM。 所以呢，那在那 DRAM 这个产业，所以美国政府呢就让半导体业合起来组成一个研发联盟，这个研发联盟呢也就出了美国的半导体，那个在90年代的事情。是，所以不是不可能说美国的汽车业合起来说我们也做个半导体厂。是啊，因为那都是旧技术，没什么新东西，所以他们也不是不可能。所以美国不是没有牌在出的，他们把这些人找来，只是说，那你技术给我就好了。那台积电不得不投降是吧？哎，这个就不一定了，这个就看商业谈判嘛，你来我往嘛，那看你说你的压力到什么程度啊？因为台积电很有一部分的股份是政府所有的，我们的政府会同意的。我们政府会同意，而且台积电很多，就像刚才这个杨英超一开始判断，他认为台积电去美国 Arizona 设厂，不是像外界所说的，因为有国防订单，美国的国防订单，所以他去那里设厂是被逼的，因为完全不合理嘛，对不对？对，你现在台湾做啊，因为晶片那么小又那么轻，台湾做飞过去其实。所以你怎么回应他的话？我觉得第一个，刚才所讲，我觉得 Intel 要做要赶上台积电是2-3年或5年之后的事情。所以现在真的看不出来，因为 Intel 还现在连7纳米都做不出来，你要做5要做3还早得很，所以是2-3年后。所以 Peg 要先把钱先拿掉，先去不管是炒股价或为自己，那是2-3年后的事情。这个是做金融的人最懂的道理。对。但是第二个他提到就是说美国他们自己会组成一个半导体协会，那就力量很强哦。很强，不过还是回到汤教授讲，他们半导体协会是做旧技术，所以是汽车的东西。最新技术还在台积电里，所以我刚刚一直强调说，台积电2纳米、3纳米千万不能去美国。要明判断。这个第一个看那个时候谁执政了、啊，在台湾，然后呢，当然你基本上面对美国的压力的时候，我们从狂牛吃到莱猪，谁执政有差吧？也是没有错。不过这对不对？是不是这样？不是打断我说，其实台积电大部分是外资，是事实上是美国的资金在控制台积电的。没有错，他尤其是台湾要求那个很多，台湾后来要求所有的都是你要股票实质的缴税，所以台积很多老员工就把他的股票卖掉，所以外资是最大的持有者。我们先进广告。
们说现在世界的局势正在塑造当中，直接的称它为新冷战，但是这新冷战是什么性质？它其实是现在进行式 ，being 就是也就是在慢慢的形塑当中。而美国和中国的关系分三个层次，第一部曲叫做围堵，这很清楚；第二部曲叫做竞争，这个在科技里头非常的明显，在经济里头也非常的明显；第三部曲叫做合作，而最近的合作终于上场。美国派出了前国务卿，他的地位很高 ，John Kerry 访问了中国，而访问的时候跟他对谈的人有三个人很重要，第一个是谢振华，他基本上也是退休的官员，所以两个看起来好像是对等的。当时呢，他也参与了巴黎气候协定，但另外他还见了杨洁篪，也就是外交里头的最重要的中国大陆现在的官员。上次在阿拉斯加会议痛骂美国代表的就是这位杨洁篪，他也见了王毅。我们先来看相关的报道。中国人是不吃这一套的。阿拉斯加唇枪舌剑的张力开启美中关系的新常态，但这并非两国关系的全部。当前拜登对华政策在围堵与竞争之外还有合作，共同应对气候变迁就是其一。拜登新设的总统气候特使由美国前国务卿凯瑞担纲，他在四月开启亚洲之行，先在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参与中东和北非国家的气候对话，随后转往全球第三大排放国印度谈气候资金的运用，并在孟加拉宣誓落实支援开发中国家减排的承诺。We're delighted that we have the ability to work together now intensely going forward in order to bring technology, research, development, and finance to the table to do what we know we must do. No one country can solve the problem of the climate crisis. And today, no country doubts that there is a crisis.凯瑞的亚洲之行目标明确，为川普退出巴黎协定拨乱反正，也为拜登在4月22号世界地球日举行的气候峰会协调各方立场。当然，这少不了全球最大排放国中国的参与。That we cannot resolve the climate crisis without China being at the table and without China's cooperation. So it is absolutely critical. China is the largest emitter at about 28-30%. We're the second largest.At about 15%. So just between the two of us, we got 45% of the world's emissions. President Biden is hosting a summit next week with world leaders. And more than 40 heads of state will be taking part in that virtual summit. And the president is asking every country to raise their ambition so that we can meet the targets of Paris and in fact exceed them and do what we need to do for the next 10 years.We hope China will join us. 凯瑞深知中国的重要性，而他曾担任国务卿，参与过伊核协议谈判，也熟悉朝鲜半岛问题。除了气候变迁，外界也认为这次的中国行势必对这些棘手的议题与北京交换意见，也寻求合作。华尔街日报就指出，善于在谈判桌上做交易的中国，企图以这些合作换取美国缓和对华的针锋相对。中方欢迎美方重返巴黎协定，期待美方承担起应尽责任，做出应有的贡献。我们希望中美重启气变合作，也能为中美关系带来积极的气候变化。北京确实也期待凯瑞这次来谈气变合作可以缓和双边关系，但在华府当前反华的政治氛围下，凯瑞的中国行引发不少抨击。但或许为安抚外界疑虑，在凯瑞抵达中国同一天，被拜登称为最好朋友的美国前参议员陶德率领跨党派的前亚太事务官员飞抵台湾访问，名义上是纪念台湾关系法42周年，表达美国对台湾的支持，却充满白宫的平衡操作。美方应充分认清台湾问题的高度敏感性，以免严重损害中美在重要领域的协调合作。外界无法得知在凯瑞访华与陶德访台这两件事上美中再次较劲的过程，但中国官方终究是让凯瑞来了，只是地点不在北京，而是上海。这座城市承载美中关系的许多历史，1972年尼克森访华的上海公报与1998年克林顿在此宣布对台三部政策，都刻意避开了首都北京，降低政治敏感度。尽管凯瑞此行是拜登上台后所谓访华的高官，但此刻对北京与华府来说，都有意对此保持低调。Behind me is the
Dongzhou State Guest Hotel, where the talks are taking place now. All morning we've been seeing vehicles in and out, and actually there are quite a lot media outlets around. So interest is high in these talks. 凯瑞访华整整待了三天，但完全和媒体隔绝。北京找回了中国前发改委副主任谢振华到上海与凯瑞对话。他在2015年担任中国气候变化事务特别代表，与当时担任美国国务卿的凯瑞就有多次交手，更在巴黎协定谈判期间建立起革命情感，让这次对话能迅速上手。尽管中国是全球最大的排放国，但在减排的国际合作与承诺上，近来都表现出积极的态度。根据官方的资料，从2005年至2020年间，中国 GDP 成长约4.5倍，而碳强度下降了48.4%，非石化能源占比由7.4%提高到15.9%，这超额完成到2020年对国际的气候承诺。今年两会期间，中国通过“十四五”规划与2035远景目标，又正式确认了两项应对气候变迁的国际承诺。要在2030年实现二氧化碳不再增长的碳达峰，并在2060年以造林、减排、产业调整等形式抵消二氧化碳排放的碳中和。然而 ，CNN 也指出，美方在这次对话中对中国的减排仍有疑虑。There's a gap between President Xi's very ambitious pledges, peaking carbon emissions by 2030 and becoming carbon neutral by 2060, and the reality on the ground, which is China has been expanding its use of coal in the past few years, despite this being one of the biggest contributors to greenhouse gas emissions. Between 2015 and 2019, this country actually added 360 new coal-fired power plants, and this trend is continuing despite all the talk of a green post-COVID-19 economic recovery. And that recovery, Rosemary, may also explain why China was the only major economy of the world to show a rise in CO2 emissions last year. So all these issues are on the table, but few people are expecting any major breakthrough at this stage. 但 CNN 的数据缺乏了中国近年来加大核电投入、提高清洁能源占比、改变能源结构的努力，而强调共同但有区别责任的中国，也指责美国在提供减排技术与资金上的承诺没有落实，似乎在能合作的气候问题上又陷入僵局。即便中国主管气候问题的副总理韩正在最后一刻以视讯方式与凯瑞对话，也只是重申中方立场，但双方对气候的总体目标明确。凯瑞此行是为下周的峰会铺路，更要与中方协调未来的全球环境秩序，这包括应对暖化的贸易规则。For too long, we believed that trade liberalization would lead to a gradual improvement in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as countries grew wealthier from increased trade flows. But the reality is that the system itself creates an incentive to compete by maintaining lower standards, or worse yet, by lowering those standards even further. This is what people mean when they say the rules of trade promote a race to the bottom. 美中气候对话期间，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在华府智库美国进步中心发表演说，抨击当前的贸易规则是变相鼓励破坏环境。The view that environmental issues are not an inherent part of trade ignores the reality that the existing rules of globalization incentivize downward pressure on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This puts countries with higher environmental standards at a competitive disadvantage. 戴奇的这场演说被视为为下周拜登主持的气候峰会暖身，也预告将提出一套应对气候问题的全球贸易新规范。美国派出了前国务卿凯瑞访问了中国大陆，而且访问的地点是上海。见的人除了巴黎气候协定当时中国的特使谢振华之外，还见了杨洁篪，也见了王毅。同时最后离开的时候和国务院副总理韩正，他是负责中国气候变迁、清洁能源，而且在当时上海市市长跟书记时代时候最重视整个上海绿化的市长。所以我们现场，我先请教一下杨永明，前国安会的副秘书长，来跟我们解释一下凯瑞是谁，他到底有多大的代表性。虽然我们来了台湾也派了一位 Senator 陶德，地位也不错，而且还有一个陶德法案嘛，对不对？对，他是管，但是他是管金融的，但他也地位很好。可是
凯瑞的地位显然更高一点点。嗯，介绍一下他。完全不一样。陶德这个退休之后去好莱坞做美国电影协会主席了哈。那但是凯瑞呢？凯瑞跟拜登也是好朋友。凯瑞现在也是77岁，他做了大概28年的这个参议员，从1985年到2013年，然后呢，就做奥巴马第二任的这个国务卿，接了这个希拉瑞之后，也做了这个四年的国务卿。刚好那个时候，当然拜登也是副总统，布林肯现在的国务卿。那个时候后面两年是凯瑞的副手，是副国务卿，所以他们当然就是说跟这个拜登跟现在的国务卿关系非常好，那个时候大概有非常密切的合作关系哈。那因此凯瑞其实这一次到中国大陆，你看刚好这个时间点，拜登在日本见菅义伟日本首相，然后呢派了这个他的好朋友参议员陶德来台湾，有点像好像在玩乒乓外交哈。那就是说在现在中美这种异域对抗跟竞争的情况之下，找了一个就是气候外交的议题来切入，那将来是不是中美真的能够在气候外交上能够真的就是说去合作，那凯瑞就扮演很重要的这个角色。不过我这边要指出来啊，他前面两天其实在北京，他现在到上海去见了这个就是谢振华，他在北京见的就是杨洁篪跟王毅。那3月19号的时候，这两位其实是在阿拉斯加会议啊，指的就是布林肯说中国人不吃这一套。某种程度是不是凯瑞有这种个人讯息，或者是这种就是说观察北京方面在这个阿拉斯加会议之后的这个态度啊？如果有个人讯息，是不是代表的这个拜登？那至少我觉得他会观察，就是说杨洁篪跟王毅是不是说法上、态度上。是不是有怎么样的一个变化？我的意思是说，他当时以气候大使去北京，对，是没错。可是现在全世界国际政治里头，美国需要跟中国合作利益，他每天都是我们，所以需要做这件事情 ，because China， 我们需要做这件事情，连晶片也因为说中国垄断这样，这实在是太夸张了。就是以晶片来讲，实在太夸张，什么都是用 China 来刺激他的爱国主义嘛。对，但是他需要跟中国合作的议题，第一个。气候变迁，第二个最严重的是我们前面报道的伊朗核子协议，那我刚刚讲了，将来这些地区找后面的大国来支撑代理人，伊朗会找到最可能代理人就是中国，然后整个中东地区所有的什叶派就是伊朗为宗主国，然后另外一个宗主国就是沙特阿拉伯，那他背后的就是美国，所以他的王储杀人也没关系，你懂我意思吗？好，所以这个就很自然。《华盛顿邮报》记者哦，对哈，所以就是他杀人也没关系，没有人权问题。OK， 好，那所以我们回来来看最现在的情况，就是说有没有可能 John Kerry？ 因为我在想，如果你要派气候大使，你也可以派 Al Gore 啊，高尔哈，对，那当然他可以派这个 Kerry， 因为他也是参与巴黎气候协定的代表。对，但是 John Kerry 可以负担多一点角色，就像你讲哈，他其实正式的好像去了上海，可是在前面他在北京私下的会谈，对，这个会谈有没有可能？我刚讲伊朗核子协议，另外一个是朝鲜半岛的问题，他有很可能这三件事情他都需要跟中国合作，可是不方便对外界讲。那最可以浮上台面的、最理直气壮的、最义正辞严的，就是气候变迁议题，有没有可能 Kerry 去的讯息不是只有 climate change 气候变迁？我个人是认为非常有可能，至少他会扮演在今天这个时间点，尤其是在阿拉斯加会议之后，他为什么这次除了谢振华之外，他还要见那两位在阿拉斯加会议参加会议的这个中国方面的外交的这个代表人物？那至少第一手的观察，看看他们的说法跟态度是不是有所转化，哦。第二个，他是不是也同时带了一个怎么样的讯息，来自于布林肯或者是说这个拜登啊，我们就不知道。那我觉得这个讯息当然是直接要给习近平的。那虽然他这次见不到习近平，如果有的话，所以基本上其实这样子的一种个人之间的关系，我觉得在现代的这种外交当中哈，元首之间以及透过重要的这个代表性好朋友的这种，我们现在台湾就是如此嘛哈。这样子的一种个人的关系的建立跟观察，其实是经常被使用的。OK， 然后关于气候变迁，很快的4月22号是世界地球日，那里头呢安排了非常多国家的视讯的元首的会议，其中有一场是 Joe Biden 跟
习近平。对，那通常他们都会先派出双方的幕僚单位，那颇有可能这一次也是谈好说，那我422的之后或是那一天，现在还没有日期出来，这两个领导人他在气候变迁要说什么，总不能说哎，你排碳40%几，我现在排碳15%，所以呢怎样怎样怎样，总不能这样讲话吧。很可能中国就骂他说，现在大气里头的温室气体二氧化碳有200年的生命周期，其中都是你西方国家，包括你美国所释放的。中国开始发展工业不过是这20-30年的事情，你总不能两个人视讯会议是在这样吵架。你记不记得刚开始的时候，那个时刻在哥本哈根大会上就是这样吵架，在京都议定书的时候也是这样吵架，所以他们得总找出一个议题。那刚才呢几位来宾帮我们查了一下，中国现在我们讲叫化石或者石化燃料，可能就是包括了煤炭跟天然气占总体发电量的72.32%。这个数字呢比台湾低一点点，跟台湾差不多。好，那煤炭的比例一定很高，因为中国是世界煤的储量最高的国家，还有中国的电力比台湾还要便宜，那一定是烧煤，不会是烧天然气哈。那煤的比例很高，核能呢？中国现在开始到处盖核能电厂，它总共呢有49台机组，它的核能发电占总电量的5%左右，4.88%。它的风力发电占了5%，它的太阳能，他们称为叫光伏电，占1.64%。它的水力发电，因为三峡还有它的西南地区的这个地方的一个水坝，它的水力发电非常高，比台湾高很多，占16.15%啊。那所以，如果将来大家要谈的就是煤炭的问题，还是煤炭，我就是按照这个比例来看，那中国可能就增加更多的核能发电。对。然后接着呢，因为只有核能发电可以使它的经济继续成长，电力还是很便宜嘛，对不对？它现在是全亚洲最便宜的，其实马来西亚，其实我们伟大的台湾，我们没有任何自主电力。OK， 我们唯一除了水力发电不占5%之外，几乎都是靠进口。我想请出汤副校长，您看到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数字，以及我们看到外交常规里头两大元首要世讯会议，不可能是这样大骂给大家听嘛，他们要有一个共识。那我所对气候变迁的了解里头，这里头有碳足迹可能是个共识，然后以及如果你的火力发电、你的煤炭发电占到一个比例的话，那你必须有一个时间表出来，否则的话，你看我们刚才戴琦讲，你在贸易量里头你要被限制什么什么，很可能是在这方面的某些共识，就是我们一直讲的碳足迹的部分。那中国在这个部分其实有雾霾很大的压力，你的看法判断？我看啊，现在美国跟西欧的国家都缺钱，所以呢，最近你注意到美国最近那个耶伦。他提出来说有一个全球的最低公司税负，所以全球最低21%，欧洲拍手叫好，各国都说赞成，因为各国政府都希望抽税，不希望这些大公司逃税逃到一个低税率的国家去，大家都一口头叫好。下一步会不会碳税？如果说拜登跟习近平两个讲，我们两个大国家，我们的碳占全世界50%，将近50%的排出量，我们要不要同意一个碳税？碳税对中国最不好，因为78%是它火力发电，所以中国一定72%，所以呢，对中国而言的话呢，它的成本会是最高的。可是对于其他的国家而言，像法国对这些而言，他们会赞成，因为各国家也在也缺钱，能够抽个碳税弥补不足也不错。碳税做不到，可不可以做碳交易？就是有些不好也。没有污染的工业，我把我的可以污染的部分给你卖出去给别人，就碳交易。所以碳交易跟碳税，如果建立一个全球的系统的话，像碳税是可以建立一个全球系统的话，大家都同意的话，我觉得这个对于气候变迁是最好的一个做法。一个就是他先看好，就是说先谈好，就是这个是一个碳税。有了碳税就可以有碳交易嘛，对不对？好，就比如说我这里的碳用的太多，那我就去买 Amazon 亚马逊，好，那让那里不要开发，那我就钱给他，这是一个方法嘛。好，那另外一个方式呢就是碳足迹，因为戴琦讲了贸易，那所以你出口你每个产品都给我碳足迹，所以
台湾不要只看这件事情啊，说他也派了一个好朋友叫陶德来，万一碳足迹呢真的谈成的话，我们的火力发电比例比中国还要高，我们的碳足迹不会比他好到哪里去，是不是这样？你的看法？有一个说法是台中现在的火力发电可能是碳足迹最高的，那将来事实上如果真的是去做累积的话，你整个产品的出口你就面临到非常大的，就是说在做碳边境税。那尤其是现在欧洲现在是做这种要求，你产品要进入到欧洲的这个市场，如果说是因为为了逃避欧洲的这个所谓的环保的减碳的这个法规，因此转到这些开发中国家去做投资，那你产品出口到欧洲的时候，他会抽你这个碳边境税，那这个东西将来一定会建立起来。所以除了你讲的很多的这些碳税、碳足迹、碳交易之外，这碳边境税其实考不好欧盟。什么叫碳边境税？也就是你产品，你本来在这个欧盟投资做的话，你必须要做达到某些这个环保的要求，你的成本会有一定的这个提高，比如说占你30%。但你如果到别的国家降低到只剩10%的时候，事实上你出，当你产品出口的进口到欧洲的境内的时候呢，他就赚抽你这个差别。所以你的碳足迹太高了，对，他就抽你的税。所以基本上，其实，在台湾你现在碰到就是说，这个，那你吸引不到别人来做投资。因为你在这边做投资，你所以产生的这个碳的比例会过高。这个是待会儿是杨英超的专场，因为我们所有的科技界的供应链都面临出口问题，而我们出口的，尤其是像华硕这种，他们有1/3市场是在欧洲。那如果将来这是一个大趋势，我们所有使用的电力那么依赖煤炭，那刚才我们看到 CNN 大骂中国的煤炭火力发电厂，我告诉各位，其实中国最近所增加的煤炭火力发电厂跟我们的林口火力发电厂一模一样。很多人以为说林口只有日本有专利，你们错了，我们是爱日本，所以我们专跟日本子基公司买这样的一个叫超超临界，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发明这个名称，超超临界火力发电厂。中国的外高桥也有这样的燃煤厂，德国的东德也有这样的燃煤厂，你的韩国也有这样的一个燃煤厂，所以这个燃煤厂是中国这几年主要增加的模式，也就是说它可以降低二氧化碳排放量25%，减少使用煤，但是它对雾霾跟对温室气体的帮助少之又少，它还是算碳足迹。我们待会儿回来请教杨英超。看到其实凯瑞到中国，他对于气候变迁这个议题双方要合作，可是美国反中的情绪高到他其实浮上台面的气候变迁搞不好还有伊朗核子协议，搞不好还有朝鲜半岛的合作，这本来在国际政治里头很正常，而且对美国是很有利的，因为伊朗是现在有可能有机会也有能力制造核子武器，他已经提高浓缩铀到60%，这是接近核武的阶段，所以凯瑞这样的一个做法对美国一切都是好处，可是呢，他却没有浮上伊朗问题，也没有浮上台面朝鲜问题，在美国被很多人骂。你看美国的反中情绪到什么样的程度？同时他们也做了 balance 就派人来台湾，另外还赶快在这个时刻去跟日本见面，日本首相见面，然后就为了稀释。他派了一个特使叫 John Kerry 到北京去。对，你自己怎么看美国反华到这个程度？现在美国的民意调查当中，74%是对中国大陆抱持这个负面观感的。在应该是2000年的时候呢，这个叫 Pew 的这个机构所做的哈 ，PEW， 那2000年的时候大概只有10%几，不到20%，现在是74%。这个当然关键也是这个川普啊，整个在2018年开始推动的贸易战跟科技战，以及到后来这个疫情的关系，就整个就是去责怪啊，妖魔化中国，然后当然再加上同时中国大陆自己本身经济科技的这个快速的崛起，让美国感受到自己本身的地位受到威胁。我想这个大国之间的竞争，这是最核心跟结构性的因素了。所以简单来讲，因为我们时间关系，不好意思，就是说，简单来讲是，即使是必要的合作，
对美国人民来讲也是反感的合作，可以这样说吗？你对对。那刚才这个汤副校长提到了一个碳足迹的问题，或是碳税、碳交易市场，这已经讲了很多。你其实主要反对的是美国的石油公司跟全世界的石油公司了哈。不过我想请教杨银昌，现在看起来是一个大趋势。是。那对台湾厂商，我刚刚已经提到了，这是一个大问题啊、哦。我们刚才在讲中国，中国的。跟煤炭、天然气合起来是72.32%，这就是现在大家争碳足迹，就是这一项，它的电力比例这个是很高的。台湾有过之而无不及，哈，我们的天然气是37%，将近40%是煤炭，所以77%，快要80%。是。那对我们，如果他们达成协议，是那在地球日、世界地球日达成协议的话，对台湾的影响是什么？对，台湾很多公司是卖到欧洲去的，欧洲对这议题非常重视，所以打比方来讲，台湾的华硕还有台湾的宏基，台湾宏基在欧洲是排第一名的，所以它比华硕还要大，所以欧洲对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议题。几年前有个叫 RoHS 就是不能有铅的东西，到也是欧洲提出来的，现在就变碳足迹，所以欧洲做生意的公司是很有影响。台湾公司除了华硕宏基之外，很多所谓的白牌的主机板，微星、技嘉都是卖到欧洲去，所以我觉得这个碳足迹台湾一定要很注意，因为对台湾的成本会加着很多，在欧洲比较没有竞争力。嗯，而且我曾经访问过施崇棠董事长，当时他就说华硕呢，员工不搭电梯，爬楼梯，食物中餐一定算 food mileage， 就是食物的里数，用尽各种方法降低碳。但一样它降不下来，就使它很难达到欧洲的标准，就是它使用台电公司的电，因为火力发电的比例太高。汤副校长怎么样看待我们整体哈讨论这么多问题，其实中国自己也注意到，包括我们下次有机会谈他想数字化人民币，降低美元独大等等双方的冲突。但是如果在碳足迹、碳交易、碳税这件事情达成协议，它将怎么改变世界？如果能够达到协议的话，那就解决了一个世纪上面最难解的问题。现在 Bill Gates 也说，全世界最难的问题就是一个就是气候变迁，另外一个就是贫富不均。那贫富不均开始各国有各国的政策，那气候变迁这一块如果能够达到碳税，全球的一致的碳税的话，那我觉得会对整个的气候变迁会有很大的影响。那当然对我们的企业，台湾的企业都很厉害，都有这个能力去调整这个世界的变化。台湾什么？他要用台电的电，他没办法。那你就加成本，又减别的地方成本啊，你就多买绿电呐、啊，就自己盖个太阳能厂啊，就必须要调整啊。政府不帮你调整，你就自己调整啊。他可能就得去买很多碳交易啦。对，因为台湾有绿电的几率。我们5年才增加1%，你知道吗？他不是故意不做，是因为海上的风力发电都起不来，太阳能没有足够的土地，所以就变成就是说他